这台我做了4年，从2022年开始，至今已做出更迭4代10个子型号。今天是已有实体的3代单座去做介绍，至于尚未实体的，就先看看就好，老样子一样，先展示一下。为什么我要重置它？因为它代表的意义。相对前一代，我做了哪些改动呢？我重新设计骨架，简化机头结构。你可以看到2代跟3代的区别。在主起落架的部分，设计也不一样。这是3代的起落架收起方式，取消了快拆记忆，新增主翼的可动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内容。